渐渐更健康。所以你也知道甄女儿的死因？甄女儿的丈夫是我哥哥。你是甄女儿的小叔子？对，小叔子。当时那件事情呢，是在甄女儿死后，我哥哥发现了甄女儿的一本日记，上面写了非常非常多的甄女儿去控诉天真对她的骚扰，导致我哥哥非常生气。我哥哥以为甄女儿死于他手，就是我哥哥要去杀了天真。他哥哥是带着愤怒去掐死的天真。对，朋友们，我哥哥把天真给掐死了，所以爆炸实际上炸掉的是个尸体。我哥哥在监狱里自杀，因为他知道自己确实杀了天真。他在监狱里自杀之后，我发现那本日记，就最后笔记和甄女儿的写作方式完全不一样，我就把甄女儿的日记送去了鉴定所去鉴定。最后鉴定所给我的反馈意见是说，最后那几篇关于甄女儿控诉天真的日记不是甄女儿自己写的，是真相帝写的，是真相帝借了我哥哥的手杀了天真。所以你是不是也怀疑甄女儿的死因？我不怀疑甄女儿的死因，我怀疑的点其实是真相帝伪造这个日记，导致我哥哥就杀了天真。这是他的动机。